见过会吃人的猪吗？午夜12点半，业主群里501突然发了一条消息：楼里进了一只会吃人的大黑猪，千万别开门。大家嗤之以鼻，嘲笑他疯了，开什么玩笑？只有人吃猪肉喝猪汤，哪有猪吃人的？我也跟着调侃，让他来我家，我正好缺炖猪排骨当夜宵。501却立刻艾特我，快跑，他朝你家去了。我冷笑，觉得无聊透顶，直到门外传来咀嚼声。透过猫眼，一只体型巨大的猪正叼着半块银肉，它忽然抬头，直勾勾盯着我。它像是知道我在门内似的，一边咀嚼着嘴里的银肉，一边直直地盯着猫眼，那眼神诡异的要命，我的心跳都几乎漏了一拍。即使门外的光线昏暗，可我依旧通过它大致的轮廓看清了，此刻站在我门口的真的是一只猪，还是一只又黑又胖的家养猪。它站着一动不动，乌黑的嘴筒上还沾着很明显的血迹，只有一双眼睛透过猫眼死死地盯着里面。我心里一阵恐慌，刚想往后退，下一秒门外的黑色身影突然猛地撞向我家大门，整扇门都在震动。我踉跄着后退，差点摔倒。那大黑猪又撞了一下，这次力道更大，我甚至听见了锁芯强烈碰撞的声音。我忍住已经到喉边的尖叫声，捂着嘴巴跑进房间，躲在了衣柜里。好在我安的是防盗门，一头棕熊或许能有撞坏门的能力，可门外的这只只不过是一只家养的大黑猪，它就算再怎么厉害，也不至于有能撞坏防盗门的能力。趁着这个时间，我赶紧拿出手机准备报警，我不敢发出声音，只能用短信给110报案。为了让其更有信服力，我编辑报案短信时，将作案动物猪换成了有巨大杀伤力的野兽。警方响应得很快，让我躲在家里不要动，他们很快就来。可我知道我们这儿的小区太过偏僻，就连离这里最近的派出所，最快的速度也需要40分钟才能赶到现场。可门外的毕竟只是一只猪而已，我只要好好躲在家里不开门，就不会有事的。就在我松了一口气，以为只要待在原地安静等警察来就好时，下一刻，随着砰的一声巨响，我清晰地听见了锁芯断裂的声音。这怎么可能？我这新换的防盗门可是90毫米厚的新合金钢板门，一只家猪怎么可能撞得开？如果这头猪连防盗门都能撞开我这木质的房间门，岂不是轻而易举？我紧缩在衣柜角落，紧张的冒汗。而就在此时，隔壁的402突然在群里艾特我大骂：401，你脑子有病，大半夜的在吵什么？大半夜睡美容觉都被你吵醒了，一个小姑娘家的，怎么这么没教养？很快我听到隔壁传来满含怒火气的脚步声，那脚步声从卧室直逼门口，我心中一紧，赶紧私聊402：别出声，别出门，外面有猪。402回得很快：有猪？我看你才是猪，大半夜吵别人睡觉还找这么无厘头的借口。就算有猪又怎么了？一只猪而已，就给你吓成这样了。紧接着我听到隔壁传来很大的一声怒喝：不要脸，大半夜吵别人睡觉，老娘偏偏要出门来给你点教训。402的声音又亮又尖，即便是在黑猪巨大的撞门声中，依旧尖锐无比。而在他这一声报名后，门外的撞门声突然停了，紧接着传来了一阵细碎而又沉重的脚步声，这是猪的蹄子踏在地上的声音。我清楚地听到那大黑猪的脚步声正在朝着隔壁402走去。402的房门刚一打开，他的骂声就戛然而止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声短促的尖叫。我的心跳几乎停止。业主群里此刻也热闹非凡，那些听到我们这楼动静的人都在群里大肆调侃：楼上这是打起来了吗？又是砸东西又是尖叫的，两个女人打架也这么狠啊？有没有人去现场直播一下啊？好久没见过女人打架了。只有刚开始在群里提醒楼里有猪的501，他焦急地在群里呼喊：不是人打架，是猪在吃人。401和402一定已经被猪吃了，大家一定要安静待在家里，不要发出声音。群里人纷纷嘲讽501又犯神经病了，可我知道他说的都是真的。402八成已经出事了，不行，我不能再待在这里了，那只猪一定还会再回来找我的，走大门太危险。于是我立马打开窗户，准备顺着天然气管道爬下楼。可就在这时，我听到隔壁402里面传来一阵奇怪的声响，像是咀嚼声又像是撕扯声。我立马意识到里面发生了什么，可我的手机突然震动了一下，震动的声音在寂静的夜里显得格外明显。402房里的咀嚼声突然停了，紧接着屋内又响起了猪蹄子在地上踩踏的声音。我不敢有一丝耽误，手脚并用使出全身力气往旁边爬。就在我用尽全身力气攀上楼道窗口时，隔壁402的窗户被一阵蛮力震碎了。我不敢回头看，撒丫子冲进了电梯。等到电梯门关上时，才暂时松下一口气。这时我才有心思打开手机看，刚刚的那声震动居然是402发来的。可那会儿他不是正在被大黑猪啃食吗？我颤抖着点开：救我，都是你害的我，好痛。就在这时，402的对话框里又一条消息跳了出来：好饿。我猛地一震，直觉告诉我手机屏幕另一头的人已经不是402了。于是我试探性的回复道：你还好吗？警察马上就来了。那头猪什么猪？我只是有点饿，你能给我送点吃的来吗？
我的手指僵在屏幕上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在电梯到了1楼时，我立马就冲了出去。可等我跑到大门口时，才发现我们这幢楼的门已经被牢牢地锁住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就在这时，楼梯上又传来了熟悉的踢踢踏踏的声音，是那只大黑猪追下来了。我不敢再犹豫一秒，猛地转身往电梯那边跑。冲进电梯的瞬间，我拼命地按着关门键。好在大黑猪冲过来的最后一秒，电梯门终于关上了。我赶紧掏出手机，颤抖着手指在业主群里发消息：楼里真的有一只会吃人的猪，大家千万不要开门，我已经报了警，只要大家安心待在家里不出声，警察来了我们就没事了。可群里的人依旧不以为是。不是吧401，你也开始发神经了？不是，各位，我刚刚好像真的听到了猪叫声。看到这些人的话，我又急又气，眼下4楼的家是回不去了。突然，我想起了最开始就在群里发出警告的501，他一定知道些什么。我将电梯按到了5楼，可等我出了5楼，才发现整个5楼除了501的门紧闭着，其他住户的门全部都敞开着，走廊里散发着一股子巨大的血腥味。我一边敲501的门，一边给他发消息：501，我相信你一开始说的了，楼里真的有会吃人的猪，他已经把402吃了，我可不可以进你家躲一躲？501并没有开门，只是隔了很久才发了一句：你不该报警，现在你就等死吧。我猛地一愣，为什么不能报警？难道猪还会知道我报警这件事？与此同时，楼道里已经传来了猪蹄在楼梯里狂跑的声音。我心里一紧，赶紧就近冲进了502的房间里，而后将门反锁上。而那头猪则不停地撞击502的门，巨大的撞门声在夜里显得格外明显。我退到窗边，突然注意到501的窗台就在我隔壁，中间只隔着1米多的距离。来不及多想，我深吸一口气，纵身一跃，翻进了501的窗台上。砰的一声，502的门彻底碎了，那只猪竟然也跟着跳了出来，重重地摔了下去，发出一声凄厉的嚎叫。然而奇怪的是，501的房间里根本就没有人，他的房间里一片狼藉，地上散落着各种实验器材和文件。我捡起一张纸，上面密密麻麻写满了实验数据。在文件的最下方，我看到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标题：基因改造生物实验记录，黑猪01号。下方还配有一张照片，照片上正是刚才那只黑猪，只是体型要小得多。照片旁边写着：实验体表现出极强的攻击性和食人倾向，建议立即销毁。我彻底愣在了原地，浑身爬满了鸡皮疙瘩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基因突变，猪丧尸吗？突然我听见楼下传来一声嚎叫，跑到阳台边一看，那只猪竟然没死。抬头看向我所在的位置，我听到了楼底下砰砰砰的撞门声，是那只大猪在撞1楼被锁上的大门。趁着这个时间，我转身走进501的卧室，想要找到更多的线索。果然，我在书桌上发现了一本日记，上面潦草地写着：我说过白猪1号已经不适合再继续实验了，必须马上销毁。可是他们瞒着我继续留住了他，他逃出来了，整幢楼都已经变成了实验场，所有的住户都会变成实验品。我被骗了。如果有活着的人有幸看到这本日记，请你记住，千万不要相信除了自己以外的任何人。就在这时，我听见门外传来脚步声，我顺着猫眼朝外望去，站在门口的人正是402，他的样子很是奇怪，他的眼睛形状已经完全变了，就像是猪的眼睛。随后只是1秒钟的时间，他的外形又变成了正常人的模样。有人在里面吗？我立马捂住嘴，连口气都不敢喘。下一秒，他猛地用身子朝我的门砸来，砰砰砰！就在这时，业主群里的消息又弹了出来，真的有猪，那只猪居然把大门撞破了，怎么办？好害怕。他好像往楼上去了，我听到声音了。我赶紧给1楼的2个住户发了消息，趁着黑猪上楼的机会，你们赶紧从门口逃走。可他们接下来说的话却让我几乎汗毛竖立。谢谢你401，但是502正在我门外敲门呢，我到底该开不开门啊？我也听到了，还好503今天来我家玩了，他包里有防狼喷雾，我们2个还能有个照应。我现在就在5楼，502和503怎么可能会出现在1楼？除非他们和402一样，被那只猪咬过之后就变异变成丧尸了，而这种丧尸他们是有大脑，会有意识行动的。于是我赶紧打字：别开门，现在谁也不要相信，远离502和503。然后我又尝试性向501求救，我求求你，你能不能救救大家？没想到501无情地回复道：我早就提醒过了，没人相信我，现在事态已经失控了，更何况你不该报警的，这里的秘密已经暴露了，我也无能为力了。与此同时，那只黑猪再次来到了门外，他和402开始合力撞门，眼看房门即将破碎，我在房间不停翻找可以对抗的武器，可什么也没有，只找到一捆比较粗的绳子。于是我将绳子牢牢拴在窗户上，然后准备顺着绳子逃出居民楼。此时我已经听见房门碎裂的声音，我赶紧加快了下楼的速度，好在有惊无险，我平安地逃了出来。就在这时，我的身后走来几名警察，他们面带热情地询问道：小姑娘，是你报的警对吧？对，是我报的，这栋楼里有丧尸。可没想到警察却说：你肯定是受惊了，
刚刚你的朋友已经把里面的情况告诉我了，只是一只发疯的猪而已。我朋友是谁？是我们呀。此时有2道身影从警察后面走来，他们是101和102。据本台消息报道，昨晚希望市降之小区发生丧尸感染事件，现在整个希望市已经沦陷，请大家待在家里，不要随意外出。